中国人说要想富先修路，为了养出世界上最贵的蘑菇，欧洲人说养松露先种树。都说啊，松露是世界三大美食之一，咱们基本只能在高档西餐厅吃到，物以稀为贵。因为松露对生产环境的要求太苛刻，产量稀少，即使年份好的时候，全世界也只能产出35吨的黑松露和3吨白松露。在欧洲，一公斤白松露居然能卖到10000美元，折合7万人民币，即使是更亲民一些的黑松露也能卖到21000块人民币。这种高档食材你想不想吃呢？为了让普通人也能解解馋，有人想方设法啊，通过半人工的方式成功种出了黑松露。因为松露只能长在松树、栗树、橡树的根系附近，所以啊，养松露的第一步就是种树。首先就是处理种子，精挑细选的橡树种子经过清洗、干燥等处理才能运送到苗圃，然后种子在苗圃里培育3个月。可不是所有的橡树苗都能上岗，需要确认根系足够强壮，被打上了合格标签的幼苗才有资格送到户外去种下。两棵树苗要间隔2.5米到3米，这呀都是经过计算的。因为松露一般就生长在橡树1.2米到1.5米的范围内，所以树苗种得太疏或者太密都不好。种树前每个树坑中还要加上足够的营养土，保证树苗生长的养分。别急着问下一步，种松露前啊还要耐心等上3年，等待树根成长到能够种植松露的程度。用科技与狠活满足苛刻的松露包子，连土壤都量身定制。3年一到啊，工人赶紧给树根附近松松土，准备种松露了。松露属于真菌，是通过孢子繁殖的，可不是把一块块松露埋到树下就成。狠活来了，松露啊要求高，咱们可以定制土壤。专家们在实验室分析松露的孢子，量身定制土壤成分，这是松露能否种植成功的关键。松露喜欢碱性土质，最典型的就是石灰质土壤。世界上几个著名的松露产区，意大利的阿尔巴、法国的佩里戈、中国的云南永仁县等，全都处于石灰质地形区内，也就不稀奇了。工厂啊会依据专家们的研究结果，大批量生产为松露生长量身定制的土壤，并打包运送到松露农场。与此同时啊，工作人员在无菌室处理干燥的松露孢子，工人只需要把土壤和松露孢子一起埋在树根附近就可以了。当然，用机器播种松露显然更有效率。接下来的工作就是维护松露生长环境了。橡树的维护比较简单，按时给橡树剪枝，保持健康的生长。浇水啊也不能马虎，滴衣罐和喷淋系统一起来，既能保证橡树充足的水分，也能让松露生长的土壤保持湿润。耐心的等待3年，就能收获第一批松露了。要说急性子，可真养不来松露，从种橡树到收获第一批松露就要6年。为啥被外国人当宝贝的松露，在中国却被喂了猪呢？不谦虚的说呀，可能是因为可以吃的蘑菇太多了。在盛产菌菇的云南，鸡枞菌、牛肝菌不香吗？松茸、猪狲不香吗？跟他们比啊，香气虽然独特，但是口感坚硬的松露确实不太符合中国人的口味。在美国被当成宝贝的黑松露，云南当地人啊大多用来泡泡酒，猪喜欢吃那就给猪吃了，这也是咱们把黑松露叫做猪拱菌的原因。虽然中国已经有近千年松露的采摘历史了，但是直到1995年我们才把随手喂猪的猪拱菌和法国名贵的黑松露联系到一起。当然，猪拱菌这个名字的来历还有一种说法，最早啊，人们是牵着猪外出采松露的，无论是法国还是中国都有用猪寻找松露的历史。因为松露生长于地下，人们在地面上根本找不到任何痕迹。不过呀，松露的味道却跟熊腮吸醇特别像，这种东西能够引发母猪发情，所以啊，母猪对松露真是无法抗拒，猪能从6米外发现埋在地下30厘米左右的松露。不过呀，因为猪太贪吃，一不留神松露就被猪吃光了，所以啊，现在代替上岗的往往是狗。经过训练的狗狗闻着松露的味道，找到松露的位置，人们再从地下把松露挖出来。由于美国人对松露的需求越来越大，居然带火了嗅探犬训练的行业，这呀是多么有趣的蝴蝶效应啊。感谢收看 X 情报社，点个关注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的精彩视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